如何通过电脑下载 Google Drive 里的照片。打开 Google Chrome， 然后点击 Drive。然后搜寻文件夹2022年7月12到15 San Paula Trip。这里可以预览照片。键盘长按着 CTRL， 同时鼠标点击选择照片进行下载。下载提示会出现在右下角。打开文件夹，鼠标点击右键选择 Extract All 或者 Extract Here， 点击 Extract， 照片就会出现在文件夹里面了。如何在 iPhone 下载 Google Drive 里的照片？首先从 App Store 获取 Google Drive App， 然后点击 WhatsApp Group 里所分享的链接 Link， 点击进去要下载的照片，长按着照片直到 Save to Camera 字眼出现，然后点击 OK， 照片就会出现在相册簿里面了。由于 iPhone 系统的限制，不能一次过下载多张照片。如何在 Android 的手机下载 Google Drive 里的照片？首先从 Play Store 获取 Google Drive App， 然后点击 WhatsApp Group 里所分享的链接 Link，长按锁定，然后选择多张照片，点击右上角选择 Download， 照片就会储存在相册簿里了。教程完毕，谢谢观看。